剥皮辣椒蛤蜊鸡汤，暖心暖胃汤品。所有食材喜美超市热卖中。干香菇泡水，滚水下姜片，放入鸡肉穿烫去杂质。热油锅，鸡肉煎至金黄，放入香菇炒香，加入剥皮辣椒汁、干香菇水，加入蒜头，加水腌过食材，盖上锅盖煮20分，加入蛤蜊、剥皮辣椒，煮到蛤蜊全开，撒上葱花完成。汤头鲜美，甘甜微辣，鸡肉软嫩入味，来一碗超温暖。